炒豆子，学习做饭吧。请把包装盒打开，好多的工具啊！哇，这个菜单有三明治套餐、炸虾套餐，还有烧烤套餐呢。今天我们来做炸虾套餐和烧烤套餐。看呀，还有美丽的贴纸呢，快来包装一下我们的操作台吧。我们先来做烧烤套餐，可以看到菜单上有详细的制作步骤。菲比侠今天来的真早呀，今天我们做烧烤套餐哟。菲比侠，我最爱吃烧烤了，快给我来一份。我们先来听一下制作烧烤套餐的步骤。第一步，先把用到的食材穿在签子上。第二步，把穿好的烧烤放在烤炉上烤熟。第三步，撒上胡椒和盐。快让我们开始制作吧。首先我们拿一个签子，放一个大虾，再放一个鸡胸肉，最后放上烤肠，赶快放到烤炉上烤一下吧。加大火，烤好了，放到盘子上。完成了，快拿给菲比侠尝一尝。这个烧烤套餐真的好美味呀。接下来我们来做炸虾套餐，先看看制作步骤吧。第一步，先把大虾蘸上鸡蛋液。第二步，在油锅里炸虾，炸到金黄色。最后一步，放一些煮好的蔬菜。让我们开始制作吧。首先要把大虾裹上鸡蛋液，放上炸锅，把鸡蛋果和大虾放进去，我们再来煮一些蔬菜和鱼。盖上盖子，最后再放一个鸡蛋吧。完成了，快把炸锅里的美食放到盘子里去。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就玩到这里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千万不要忘记订阅哟。好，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